你们还记得我前不久讲过的话吗？然后我推测周年庆活动呢，有可能在第二个我预计投桃报里出现的时间点，也就是9月12号。然而我就收到了官方那边发出来的公告，周年庆活动更新公告，牛不牛逼？来，牛逼，拍手鼓掌，感谢感谢。这次的更新呢，会在9月13日前后，就讲不一定是当天啦，有可能之前或者是之后更新新的版本 1.0.50 版本。哇，好绕口啊。周年庆典更新前，您可将活动中参与预下载活动，就是讲你可以预先提前下载，预先下载也是会拿到一些奖励啦，但是那个奖励的分量啊，你们心知肚明了哈。然后更新之后呢，是在一周左右才会出现那个活动，就讲不是马上更新过后第二天就出来了，你们要耐心等待一下。那么这次的活动内容有一点点长，所以我们一个一个来看。会增加一个新的活动夺宝大道，那么这边讲是新的活动了，但是我有一点点感觉这个活动是像我们之前玩的盗贼活动这样子，就是你打了它之后会掉落奖励，然后你再拿那个奖励呢，它会变成一个礼物盒，这个我们之前玩过了，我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那时候我们出现这个活动好像是一年多前的事情啊，因为这个公告呢是陆服那边发出来公告，所以他们没有尝试过，有可能官方就讲哦这个是新活动，但是有可能对我们国际服来讲是已经很老之前的活动，我们老玩家是有玩过的，可能新玩家是没有遇到啦，不过是我推测的啊，不确定是不是之前那样。然后2021年度回忆录，这个你们看过我之前的影片应该也是有看过啦，就是我们那个回忆之书里面有写啊，你参加多少的埃及啊，然后你有打过多少的兵，采集多少，就讲你在这一年里面完成多少东西呢，全部都会记录在里面，然后他会给你一个头衔，那个头衔我没有记错的话好像是维持几个星期，那个你可以自己放上去啊，你可以选择不一样的头衔。主要这个回忆录是记录了你在这一年里面发生什么事情啊，所以大家可以去看看一下咯。歌以咏志周年纪念音乐专辑上架音乐平台我不确定是什么音乐啦，不过我觉得有可能在游戏里面也是会出现到，就像我们平时新年啊或者是圣诞节的时候，你点开任务栏那边呢，它会换音乐，可能是这样子。京城千里，这个是我们国际服一路来都有在举办的活动，就是你要装饰你的房子，然后投稿给官方，官方看到哎有哪些作品比较好的就会给他们奖励，我是有参加过蛮多次啦，好像圣诞节我参加过，参加过维京人有参加过，然后还有之前呢也是参加过，我记得我参加过三次啦，周年庆去年呢也是有。周年大回馈，累积登录7日即可获取全新史诗统帅踏马尔女皇，这个我觉得有 87% 很像是采集统帅的，因为在我们去年呢就是送了威廉的老婆，哇，我连他叫我们名字我都不记得，惨了，够力了。那么一直以来呢，官方会送统帅呢，大部分都是采集统帅，不然就是他可能没有说非常强的统帅啊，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不用期待这么多，但是有紫色统帅也是好事情啊，反正是送的就无所谓吧，拿吧。幸运骰子经典城市主题返场来袭，来加入挑战吧，这个我就没有看过，幸运骰子他是讲可以拿到经典城市主题，就是所谓的皮肤，所以就有可能这个活动呢是可以拿到以前的皮肤。周年庆典连续7日完成多种任务即可获取奖励，这个是像我们平常玩的任务这样子哦，也是一样的。那么星海征途呢，我预计是跟我们之前周年庆活动是一样的，就是我们可以一起完成任务，但是拿到的奖励呢不像7000宝石那么丰富了，就可以拿到一些。然后纪念商店呢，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好像是每一个人只能收到10个奖励而已，这个国际服跟陆服那边都是有出现过这个活动的，所以如果你们记得的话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是不是只是收拾个而已，每一个人，而不是讲你的小号越多他就可以给你越多奖励，他是有限制每一个人可以获得多少。航海之梦跟星海征途呢是一个活动来的，就是你打野蛮人收集城内资源跟采集可以拿到那个道具，然后你再用道具去星海征途那边换奖励，就这样子而已。接着就是好久不见的演技手快也是出来了真的是看到我发该忙的游戏。再来最后就是作战演习啊，就是我们所谓打落哈的那个部分啊，以上就是周年庆会出现的新活动，就这样子而已。接着就是奥林匹亚之巅的优化，奥林匹亚之巅已经在我们的游戏里面消失一阵子了，今天终于回归了，看他写了什么东西。那么应该是太多人投诉的关系啊，官方那边呢就把原本6场胜利改成4场胜利就可以拿到全部的奖励，但是他调整了活动的时间，只能在星期五到星期日开放而已。
再来就是技能方面呢，有做分配，因为我们现在目前有用到的技能呢只有一个，其他的是还没有解锁的。但是现在可以通过不同的兵种来分类步兵、骑兵、工兵、混兵四种兵种倾向，所以你们可以选择自己对应的兵种去选择你们要的技能咯。接着就是大家最想要的投降功能，哇老耶，干你娘嘞，等了这么久你他妈的现在才出投降功能，压死呀嘞。这个东西早早就应该出了，拖到现在才来出，搞屁咩官方。现在只要你开场四分钟之后你就可以发起投降，哇比起之前那个真的是吐哦。增加了预设阵容系统，你可以提前预备好你的部队要怎样搭配之后选择出去打就可以了。但是它这个预先配置呢最多只能三支部队而已。优化了局内战斗表现，地气优化了界面展示，就这样子而已。接着就是其他优化，优化邮件系统，现在战报有更细致的分类了，可能它防守归防守，集结归集结，会不会有这样子可能，还是你单挑归单挑，集结归集结。不过讲真的，现在战报日志分的比较清楚一点，看得比较明白，如果比起我们以前那个，哇真的是看到你眼瞎，现在是真的好很多了啦。优化了统帅经验系统，他这里是写当你的统帅是满等级的情况下，像我们最高等级是60等级啊，如果你再继续打野蛮人会获得经验值，他会把你这个经验值存起来，但是之后会生效，储存经验值会直接生效，是对于其他的统帅吗？应该是啦，不然的话我这个已经满星了，我再怎么样升上去呢？第三点，预备赛季中纪念碑任务越大越好呢，它从原本1000个旗帜要建造变成500面旗帜建造，就可能怕你们的旗帜建不来这么多，所以它这边直接减了一半。第四点，在不改变任何效果的前提下，优化了部分拥有采集天赋统帅的相关技能描述。OK， 看到这个东西呢，我觉得各位你们可以先把你们所有的统帅技能呢先截图存起来。一般来讲呢，官方调整之后呢肯定是会出现一点你们知道的咯，所以最好我们先截图下来先啦，等一下避免一些事情发生。优化了移民规则展示，现在可以直观的看到每一个赛季限制使用的统帅和装备了，因为陆府那边呢他们也是进入征服赛季了嘛，也就是说他们也是有机会可以获得征服赛季拿到的装备图纸，所以他们会在规则那边写出来给大家看，可能 K2 不能用哪一些统帅， K3 不能用哪一些统帅，然后你征服赛季的装备要在哪一个时候才可以用到。第六点，二级密码保护范围新增了部分联盟相关的权限。之前这个二级密码呢，我了解到的就是你去买礼包的时候你要再输入多一次密码你才可以去买礼包，但是联盟这个我就不清楚了，要等更新之后才知道。也有可能就是因为之前有三宝事件嘛，所以官方可能是怕又再次发生这样子的事情，所以在联盟那边呢也是增加了二级密码。如果是因为这个原因，我觉得增加这个二级密码呢是还可以的，是不错的，安全一点。那么以上就是这一次的周年庆典更新公告内容，你们有什么看法呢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期再见。